欢迎大家收看日本简报。我们现在给大家播报的主要内容包括：龙珠创作者鸟山明去世，享年68岁。日本公司让男性办公室职员体验经期疼痛的模拟实验。随着日本央行加息预期的增加，日本的大型贸易再度复苏。奥运选手凯尔·查尔莫斯的教练在巴黎奥运会前几个月辞职了。日本龙珠系列背后的创作者去世，享年68岁。请大家收看。龙珠创作者鸟山明去世，享年68岁。美联社：龙珠等受欢迎动漫的创作者鸟山明已于68岁时离世。鸟山明的龙珠漫画系列自1984年开始连载，成为国际畅销书，并衍生出成功的动画系列、电子游戏和电影。鸟山明于3月1日因脑血栓去世。他的制作公司 Bird Studio 表示遗憾，因为他在去世时有几个作品正在进行中，但感谢粉丝们在他45年的职业生涯中的支持。鸟山明独特的创作世界将继续受到粉丝们的喜爱和赞赏。日本公司让男性办公室职员体验经期疼痛的模拟实验。英国独立报：日本一家电信公司的男性员工通过模拟月经疼痛来更好地理解女同事所面临的挑战。这种疼痛是通过一种名为 Paranoid 的设备诱发的，该设备通过放置在下腹部的电极片发送电信号。这个实验旨在为职场中的女性创造一个更加支持性的环境，包括在休假时也能享受月经假。虽然日本的公司法规定允许女性请月经假，但并没有要求支付工资。调查显示，很多女性并没有请假。随着日本央行加息预期的增加，日本的大型贸易再度复苏。雅虎：据报道，预计日本银行将在本月提高借贷成本，这导致日元大幅上涨。这让许多投资者感到措手不及，因为他们押注日元会走低。日元一直被广泛用作融资货币，用于对冲高收益货币的空头交易。奥运选手凯尔·查尔莫斯的教练在巴黎奥运会前几个月辞职了。澳洲 ABC： 南澳大利亚体育学院 SASI 的游泳教练彼得·毕晓普因一项调查被停职。调查的细节没有公布，但澳大利亚游泳协会已经撤销了毕晓普的教练资格，直到奥运周期结束。毕晓普的助理克雷格·斯图尔特被提升为总教练。毕晓普一直负责 SASI 的精英游泳队，其中包括奥运冠军凯尔·查尔莫斯。查尔莫斯将在距离巴黎奥运会仅剩140天时进行教练更换。日本龙珠系列背后的创作者去世，享年68岁。CNN： 龙珠系列的创作者鸟山明去世，享年68岁。鸟山明是一位极具影响力和受欢迎的漫画家，他的龙珠系列自1980年代问世以来，就在全球范围内吸引了观众。龙珠官方网站宣布了鸟山明的去世，称他死于急性硬脑膜下血肿，一种脑出血形式。鸟山明的作品将继续受到赞扬，感谢粉丝们的支持。斐济在香港7人制橄榄球赛前不到1个月解雇了教练本·戈林斯。南华早报：斐济已经解雇本·戈林斯 Ben Gollins 担任国家橄榄球7人制队的教练，并由前队长奥西亚·科利尼索 Osia Klinisov 接替。这个决定是由于斐济在今年的世界橄榄球7人制系列赛中表现不佳，他们在19场比赛中都未能赢得任何一场比赛。戈林斯的解雇是不可避免的。斐济总理西蒂文尼·拉布卡 Sitiveni Rabuka 呼吁进行改变。科利尼索之前曾执教中国女子队，拥有丰富的经验，包括带领斐济连续2届世界7人制系列赛冠军2015年和2016年，并在2016年赢得斐济在橄榄球7人制比赛中的首枚奥运金牌。华为中国制造的芯片使用了美国的应用材料和 Lam 研究的设备。南华早报：据不愿透露姓名的消息人士称，中国公司华为和中芯国际集成电路制造有限公司 SMIC 去年在中国使用了美国技术生产的一款先进芯片。SMIC 使用了总部位于加利福尼亚的应用材料 Applied Materials 和 Lam Research 的设备，为华为制造了一款先进的7纳米芯片。这一消息表明，尽管中国努力实现技术自给自足，但中国仍无法取代某些用于先进产品如半导体的外国组件和设备。美国已将华为和中芯国际列入黑名单，并限制中国获取芯片制造设备和先进半导体的途径。京都风景如画的艺伎区通过设置禁止入内标志来抵制过度旅游。美联社：日本京都的纸园历史区因游客行为不当的投诉而关闭了一些私人小巷。该区域因游客过多而变得拥挤，特别是在狭窄的街道上，
许多导游带领游客团队经过。4月份将会在街道上设置告示牌，告知游客这些街道是私人财产，不允许通行。违规者将面临1万日元约合70美元的罚款。尽管日本依赖旅游收入，但这一举措反映了对过度旅游的不满情绪。纸园以其茶屋和艺伎表演而闻名，是游客们希望一睹艺伎和他们的舞伎学徒的热门景点。禁令仅限于几个街区，公共街道仍对游客开放。日本家庭支出在1月份出现了35个月来的最大下降。日经亚洲1月份日本消费者支出下降了35个月以来最多，家庭支出同比下降了 6.3%。这一下降归因于诸如温暖天气导致能源账单下降，工厂停产导致新车购买减少，以及去年同月因疫情后旅游补贴而增加的支出等因素。然而，一些经济学家对消费者支出逐渐恢复持有希望，因为通胀放缓和工资增加。预计日本银行将很快退出负利率政策。股市上涨，但经济增长乏力，日本经济到底怎么回事？日本时报根据内务省的数据，日本1月份的家庭支出同比下降了35个月来最多，这是连续第11个月的下降。此外，近2年来工资涨幅未能跟上通胀。尽管如此，自年初以来，日本股市一直在上涨，引发了对这一上涨是否真实反映了日本经济健康状况的担忧。一组人对日本法律提起诉讼，该法律要求夫妻共用一个姓氏。日本时报日本的一群12人已经提起集体诉讼，挑战一项要求已婚夫妇必须使用同姓的法律的合宪性。类似的诉讼过去曾经提起过，最高法院在2015年和2021年的裁决中认为这一要求符合宪法。然而，最新一起诉讼的原告律师辩称情况已经发生了变化，游说团体正在倡导修改这项法律，并且民意调查显示公众支持取消这一规定。日本赛车神童野田猪猪迈入超级方程式赛车。日本时报18岁的赛车手野田朱梨将从青少年赛车类别毕业，参加日本的超级方程式系列赛。他将与那些力争进入1级方程式的年轻车手，以及多年来一直在精英级别比赛的经验丰富的车手一起比赛。野田的第一场比赛将在三重县的铃鹿赛道举行。前高盛执行官 Cathy Matsui 表示，女性经济学还有待改进。日本时报日本高盛副董事长松井佳子表示，女性经济学的概念及通过赋予女性权利带来的经济效益，在日本仍然是一个正在进行中的工作。松井强调了增加女性在领导职位上的代表性的挑战，因为许多女性很难从非正式工作转向管理职位。日本政府最近敦促东京证券交易所上市公司将女性高管比例提高到 30%， 因为目前女性只占上市公司高管职位的 13%。亚洲股市因利率前景而上涨，关注美国就业数据，市场总结。雅虎在美国和欧洲央行发出鸽派信号之前，亚洲股市上涨，日元也出现了反弹。市场将密切关注最新的美国就业数据。根据纳塔联证券国际固定收益部门负责人安德鲁·布伦纳的说法，共识预测是新增20万个就业岗位，但众多估计意味着10年期美国国债收益率可能会出现剧烈波动。未曾公开的影像回忆起1945年对东京的火焰轰炸。日本时报东京都政府发布了330名战争幸存者的证言录像，以纪念战争的破坏并促进和平。这些录像是近30年前录制的，一直保存在仓库中，直到现在才公开。这次公开与1945年3月火灾轰炸的79周年纪念日同时进行。这些证言突出了轰炸造成的破坏以及对幸存者的持久影响。让我心碎了。劳伦·杰克逊希望为孩子们前往巴黎提供支持，以实现令人震惊的奥运复出计划。悉尼先驱晨报如果澳大利亚篮球协会能够为劳伦·杰克逊提供他带着2个年幼的孩子旅行所需的经济和实际支持，那么他有可能重返巴黎奥运会的篮球队。杰克逊在巴西奥运会预选赛后退役，他表示只有在能够得到孩子的支持时才会考虑参加巴黎奥运会。杰克逊是单身母亲，他表示总是把孩子留给父母太难了。Terrano Fuji 仍然处于领先地位，而新的冠军有望者正在集结力量。日本时报近年来，相扑锦标赛的冠军争夺变得不可预测且竞争激烈，有多名相扑选手都有合理的机会成为夺冠热门。然而，最近3位新晋大关的崛起给这项运动带来了稳定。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来自6度世界的6博士。今天给大家带来了一些新闻内容，让我们来做一个简要的总结吧。首先，
我们得知龙珠创作者鸟山明去世的消息，他的离世让动漫界失去了一位伟大的创作者。接着，我们了解到日本一家公司让男性员工体验经期疼痛的模拟实验，这是为了更好地理解女性同事所面临的挑战。此外，日本的大型贸易再度复苏，随着日本央行加息预期的增加，日元大幅上涨，许多投资者感到措手不及。同时，澳大利亚奥运选手凯尔·查尔莫斯的教练在巴黎奥运会前几个月辞职了。此外，我们还关注到日本大学为 STEM 领域的女性设定了入学配额，这是为了增加这些领域中女性的比例。而华为中国制造的芯片使用了美国的应用材料和 LAM 研究的设备，这表明中国仍然无法完全实现技术自给自足。另外，日本京都风景如画的艺伎区通过设置禁止入内标志来抵制过度旅游。最后，日本家庭支出在1月份出现了35个月来的最大下降，这引发了对日本经济的担忧。以上就是今天的新闻内容，我想和大家分享一下我的观点。首先，鸟山明的离世让动漫界失去了一位伟大的创作者，他的作品将继续受到粉丝们的喜爱和赞赏。另外，日本公司让男性员工体验经期疼痛的模拟实验，这是一个很有意义的举措，希望能为职场中的女性创造一个更加支持性的环境。此外，日本大学为 STEM 领域的女性设定入学配额，这是为了增加女性在这些领域中的比例，这是一个很好的举措。至于日本经济的问题，家庭支出的下降确实令人担忧，但我相信随着通胀放缓和工资增加，消费者支出将逐渐恢复。最后，我想呼吁大家对日本京都的艺伎区的禁止入内标志给予理解和支持，这是为了保护这个美丽的地方免受过度旅游的影响。好了，以上就是我对这些新闻内容的观点和分析，我希望能够和大家分享我的想法。现在，我邀请观众朋友们一起来参与讨论，你们有什么样的想法呢？谢谢您的收看。上面播报的内容是6度团队推荐的全球专业媒体、智库、政府机构和行业专家的最新报道、分析简报，更详细的内容，请大家去这些媒体、智库的网站阅读。这些内容并不一定反映6度简报的立场，亦不能作为任何决策的建议。6度团队由专业媒体人、学者、科学家组成的独立新型媒体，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专业要求订阅各种简报，网址是6dobrief.com。您在世界任何地方都可以通过电邮收到6度简报。